这就是使用恢复剂的效果。不管你的衣服有多贵，只要你洗，它就会掉色。而且你会发现，越贵的衣服它掉色越严重。这边是做过颜色修复的，这边是没有的。今天我教你们洗衣店的方法，恢复剂均匀的喷上，棉、麻、针丝、桑蚕丝都可以用，然后给它拍打均匀，加速恢复剂的渗透。练吹干及吹干，上分颜色都可以使用。这就是使用恢复剂的效果。就这个恢复剂拍一发二，如果说你用了之后没有这个效果，你就给我退回来。白衣服上有这种辣椒油，洗点洗洁精，再加入同等量的巴氏消毒水，搅拌均匀，剩下的溶液直接倒上去，刷子给它上下拍打，让它反应。洗洁精能够吃破油膜，巴氏能够分解收缩，看看是不是没了？它是碱性残留导致的发黄，不管你怎么刷，它也刷不掉。少量的巴氏，给它稀释10倍，连天站起来，反复擦。切记一定不要擦到这个有颜色的地方。慢慢的你会发现这个颜色退下去了，全部去除之后，一定要用清水多漂洗几遍，给它脱水晾干，就不会再发黄了。再给它倒上酒精，牙膏挤到洗碗布上，一擦就可以。洗底也是一样的方法，来看一下是不是非常干净，包括这洗衣面是不是也干净了？点个关注，每天教你学一招。吃饭的时候难免会掉这种油点点，你在家是不是洗不掉？干燥的时候给它涂上去油剂，等待3到。油渍你一定要及时洗，不然的话它就会越洗越难洗。看看是不是没油了？那卫衣上的这种油渍能不能搞？它不仅能搞，并且还不会出现这种掉色发白的情况。易掉色的衣服你千万不要去搓它，反复的给它敲打，让去油剂渗透到这个织物里面去，用洗衣机正常清理出来了就可以。这就是我们洗完之后的卫衣，油脂去除，颜色完好。这就是洗衣店去除油脂的方法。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下期见。吹风机放入杯子，一撕就掉了。有没有发现衣服上总会出现这种黄色的斑斑点点？包括这种喷漆的里，其实在家也是很好洗，它是汗渍导致的发黄，你用力去刷它也刷不掉。盆里面加入4个的氧泡净，70-80度的热水化开，一定要让它充分溶解，直接泡进去。水一定要冒过这个衣服，浸泡10个小时。它是真正的把色素脱下来，而不是漂白。像这种彩色的衣服，水温控制在60度，床单整套发黄都可以干。喜欢穿浅色衣服的，你一定要试试这个氧泡净，它不仅能去黄，还可以去黄。只要你穿老地鞋，一定会碰到这个问题，并且不管你怎么刷，它也刷不掉。并且它对这个橡胶洗边也没什么影响。老的洗边，在你刷不掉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试试这个方法。它一挥发，用完之后要把它盖好。吹风机放入杯子，一撕就掉了。吃饭的时候难免会掉这种油点点，你在家是不是洗不掉？油洗不干净是因为它不溶于水，加入去油剂，这个油很快就分散了。衣服干燥的时候给它涂上去油剂，等待个3到5分钟，然后给它干搓。油渍你一定要及时洗，不然的话它就会越洗越难洗。看看是不是没了？包括校服上的圆珠笔、水性笔、中性笔，第一次洗的时候用正确的方法也是很好洗的。易掉色的衣服你千万不要去搓它，它非常容易掉色。反复的给它敲打，让去油剂渗透到这个织物里面去，洗衣机正常清洗出来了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们洗完之后的卫衣，油脂去除，颜色完好。这就是我们洗衣店去除油脂的方法。洗碗布挤上洁厕灵，再添点牙膏，像瓷砖上的这种划痕，你直接擦，看是不是干净了？洁厕灵挤到洗衣垫上，再加点洗衣精，80度的热水泡它10分钟。洁厕灵它是酸性的，它能够很好的分解洗衣垫上面这个汗渍。洗衣店在家就这么洗，酒精喷在肥皂上，牙刷的毛给它剪短，刷上酒精皂。鞋舌上面这种磨痕，你直接刷，干不干净？开水浇在肥皂上，喷上酒精，这种吸手的就可以。刷子沾上这个肥皂，酒精有渗透力，汗斑黄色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
点个关注，每天教你学一招。别，这样不对。其实最难洗的还是衣服上的这些油渍。从洗衣机出来之后呢，它们都还在。吃饭的时候难免会掉这种油点点，你在家是不是特别难洗？油洗不干净是因为它不溶于水，加入去油剂，这个油很快就分散了。干燥的时候给它涂上去油剂，等待3到5分钟，然后直接干搓。油渍你一定要及时洗，不然的话它就会越洗越难洗。看看是不是没了？校服上的圆珠笔、水性笔、中性笔，它们也属于油性污渍。第一次洗的时候用正确的方法，也是很好洗的。那卫衣上的这种油渍能不能搞？易掉色的衣服，你千万不要去搓它，它非常容易掉色。刷子反复的把它搓打，让去油剂渗透到这个织物里面去，然后用洗衣机正常清洗出来呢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们洗完之后的卫衣，油脂去除，颜色完好。这就是洗衣店去除油脂的方法。洗衣服之前，你一定要先判断好你衣服上的污渍的特性，它是水性的还是油性的。比如说口红、粉底、圆珠笔等这些污渍都属于油性污渍，你需要选择对应的去油性污渍的洗涤剂，才能够把它洗干净。我说清楚了没？就这么轻轻一擦，是不是干净了？知道你的洗衣粉为什么总是洗坏吗？小白鞋穿一天它就会特别脏，你千万不要泡水去刷鞋，它特别容易爆皮开裂。建议使用这种中性的脱毛清洗剂，直接刷就可以。它含水量很低，也不会渗透到皮革里面。里外都是一样的方法，毛巾直接擦掉，这样就可以穿了。刷这种拼接的反毛鞋，它也不会发硬，也不容易掉色，既刷既穿。这样洗出来的橡胶鞋边，它不仅干净，并且透气，还不容易发黄。在家刷鞋建议使用这种中性的脱毛清洗剂，座椅皮沙发都有用。看是不是雪白的啦？从衣柜里拿出来，它就变黄了。包括这种衬衣的领，其实这些问题在家都是很好洗的，它是暗渍导致的发黄，你这样去搓，它也是搓不掉的。包括这种果汁，还有红酒，都需要用浸泡的方法，水温70-80度。衣黄净给它加入2盖，一定要让它充分溶解，直接泡进去，水一定要没过这个衣服，浸泡1个小时。它是真正的把色素脱下来，而不是漂白、汗斑、黄色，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像这种彩色的衣服，水温控制在50-60度，床单整套发黄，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这样洗出来的衣服，它不仅透亮，并且后期还不容易发黄。像这种心里发红的，还有水果渍以及红酒的，你就用这个衣黄净把它泡一下就可以了。它不仅能够去黄，还可以去污，干净简单。点个关注，每天教你学一招。别，这样不对。不管是什么衣服，其实最难洗的还是这些油渍。从洗衣机出来之后呢，你会发现这些油都还在。进去的时候它是什么样的，出来之后它纹丝不动。不是你们家洗衣机不够高端，也不是你们家洗衣液质量不好，而是你没有用对方法。洗衣服之前要先洗油，用20公分打圈去喷，你可以等几分钟让它自然干燥。如果说等不了，拿电击刀给它加热。待它干燥成粉末之后呢，软毛刷把这个粉给它刷掉，再拿一个干毛巾给它擦一下，发现没？去油它还不掉色。包括卫衣上面这种油渍，同样的可以使用这个方法，去除油渍之后呢，正常清洗就可以了。平时去洗衣店洗这种带油的衣服，是不是要花好几十块钱？家里面准备一个去油剂，省出来的洗衣费都够你再买几件衣服，而且它还是免水洗的。记得用前要摇一摇。科学总会给你带来意外的惊喜，棒棒糖不可以点燃，但是如果你给它焯水，加入同等量的高锰酸钾，给它搅拌均匀，你只管用力，科学总会给你带来意外的惊喜。开塞露直接涂上，再给它喷上酒精，家里面的肥皂给它涂一点，然后温水直接刷，干不干净？用盐水给它涂上袜子，这样刷起来它不仅方便，还不伤手。酒精给它加入1滴墨水，哪里发白就喷哪里，变吹汤一吹干，是不是就恢复了？洗洁精挤在折痕上，牙刷毛剪掉一半，牙刷毛剪短了，摩擦力会增大，运动鞋刷不掉的折痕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接下来看袜子如何速干，用纸巾吸收多余的水分，50-60度的热水将它套在瓶子上，几分钟就干了。都是比较实用的小妙招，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别，这样不对。从洗衣机出来，你会发现原来的这些油它都还在，
纹丝不动的停在上面。洗之前保持衣服干燥，距离20公分到10公分，你千万不要动了就去吹它。你可以等几分钟让它自然干燥，如果你等不了，电吹风要加热。它就是干燥成这种白色的粉末，然后拿一个软毛刷把这个粉末去刷掉，是不是就没有了？然后正常清洗就可以，就这个干洗去油剂，感兴趣的就这么轻轻一擦，是不是干净了？那这种鞋边蹭痕怎么搞？它是走路摩擦出来的黑，你用力去刷它也刷不掉。洗鞋店专用的去黑剂，直接擦就可以。它是走路摩擦出来的蹭痕，所以说你常规洗的时候很难洗掉。看看是不是没了？就这么轻轻去擦它，是不是非常轻松就擦掉了？像这种小白鞋边，在你刷不掉的情况下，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包括小姐姐穿的这种漆皮鞋，它也是走路的时候磨出来的，而且它这种漆皮鞋它也不伤鞋面。还想看哪个洗什么？评论区告诉我。海绵套在丝袜里，护手霜挤在海绵上，它里面的油脂能够软化皮革，并且还能够预防它再一次发霉。洗脸巾滴上几滴风油精，像这种刷不掉的黑印，直接擦就可以了，是不是没了？花露水浸到纸巾上，不能浸泡的皮鞋，再给它喷点酒精，中到密封袋里静置1晚上，它吸能除菌，又能除味。酒精喷在肥皂上，牙刷毛剪掉2/3，刷上酒精皂，牙刷毛剪短了，摩擦力会增大，运动鞋刷不掉的折痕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酒精给它加入1滴蓝墨水，深色的衣服会发白，基本上都是蓝色所掉了，只需要给它补上少量的蓝色，是不是就恢复了？都是比较实用小妙招，感兴趣的可以试。它是受潮导致的发黄，无论你怎么去刷，像这种氧化导致的发黄，它是刷不掉的。洗鞋店的方法，用这个去氧化膏和还原，哪里发黄就给它涂到了。记住不要涂到这个鞋面上面，涂上之后呢，给它静置8个小时，然后用清水给它刷洗掉，是不是就恢复了原来的颜色了？它是真正的把这个黄给去掉了，而不是再盖。这样洗出来的橡胶鞋边，它不仅干净，并且后期不容易发黄。橡胶鞋边还有像这种贝壳的胶质发黄，也一定要支持洗鞋店专用的去氧化膏。如果说你用了之后没有这么白，你就别，这样不对。其实最难洗的还是衣服上的这些油脂，从洗衣机出来之后呢，它们都还在。油洗不干净是因为它不溶于水，加入去油剂，这个油很快就分散了。像这种油脂，你去一次洗衣店是不是要大几十？今天我教你们几毛钱就搞定。洗之前你保持这个衣服干燥，先不要下水的，大几温去油剂，你给它多摇一下，1瓶可以用半年。我跟你说，距离20公分打圈去喷它。你可以等几分钟，让它自然干燥。如果说你等不了，你家里面又刚好有部吹风机，然后给它加热，它慢慢的就会干燥成这种粉末。干燥的过程呢，就是把油脂吸收下来的过程。待它干燥成这个粉末之后呢，你不要放在客厅哈，拿到你家的阳台上去，再拿一个软毛刷，把这个粉就这么给它刷掉，看看神不神奇？油是不是没了？如果你的衣服比较脏，你把它洗一遍，如果不脏，去除油脂之后继续穿就可以了。那卫衣上的这种油渍能不能搞？你同样的给它喷上，去除之后呢，它也不容易掉色。去油剂用前你要给它摇一摇，就这么轻轻一擦，是不是干净了？这是你老公掉色导致的发黄，拆不下来再加没法洗。毛巾带点白醋，把它浸湿，温水里加入少量的巴氏，将枕头泡进去，水一定要没过这个枕头，浸泡20分钟。慢慢的你就发现这个枕头变白了。如果你只洗成这样，干了之后呢，它还会发黄。放一瓶清水，加入少量的白醋，将枕头继续浸泡10分钟，脱水晾干，就不会再发黄了。点个关注，每天教你学一招，就这么轻轻一冲，是不是干净了？小白鞋穿一天它就会特别脏，如果你每天都下水洗，它就干不了。其实不用下水也是可以洗干净的。洗鞋店的方法用这种泡沫清洗剂，直接刷就可以，它含水量很低，也不会渗透到皮革里面。刷鞋不湿鞋，即刷即穿。汽车座椅、真皮沙发都可以，它是渗透到网布里面的黑，只要你及时洗，它也是很容易洗干净。但是如果超过3天不洗，无论你怎么去刷，它也是刷不掉的。毁掉鞋子的3大行为：脱水、开胶、洗衣液发黄、
冰泽3个刷鞋，它是真管用，操作简单方便，能够及时将你的鞋子刷干净，即刷即穿。不管是这种网面鞋还是这种运动鞋，都能够刷得干净。天然氨基酸表面活性剂成分，刷鞋不伤鞋。喜欢穿小白鞋是有原因的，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它是渗透到网布里面的黑，只要你及时洗，它也是很好洗干净的。但是如果超过3天不洗，无论你怎么去刷，它也是刷不掉的。毁掉鞋子的3大行为：泡水开胶、洗衣液发黄。冰泽3个刷鞋，它是真管用，方便携带，即擦即穿。不管是这种网面鞋，还是像这种运动鞋，都能够刷得干净。它携带方便，你想擦就擦。将桂花果装入水壶里，给它加满水，等它煮开5分钟，将桂花果汁给它倒出来。果汁里面加入少量的食用盐，将掉色发白的衣服给它浸泡半个小时，中途记得给它翻动一下，让它上色均匀。你会意外的发现水壶里面的水垢它不在了。你没说这是为食盐有固色的作用，冲洗掉残留的肤色，是不是就恢复了？都是非常实用的小妙招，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油洗不干净是因为它不溶于水，加入去油剂，这个油很快就分散了。吃饭的时候难免会掉这种油点点，你在家是不是特别难洗？衣服干燥的时候给它涂上去油剂，等待3到5分钟。油渍你一定要及时洗，不然的话它就会越洗越难洗。看看是不是没有了？包括校服上的圆珠笔、水性笔、中性笔，第一次洗的时候用正确的方法也是很好洗的。然后正常清洗呢就可了。去油剂它不仅能够去油，还可以去污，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吹风机放入杯子，标签一撕就掉。酒精喷在肥皂上，刷上酒精皂。酒精有渗透力，肥皂去污力强，刷不干净的小白鞋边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陈旧性油斑洗完之后它还在，保持衣服干燥，先给它挤成水晶，将它放在晾杯口，静置3到5分钟，温度可以加速油脂的分解，更好清洗。洗衣机正常清洗出来了就可以了。新油渍、老油渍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，热水浇在肥皂上，再加入1小瓶双氧水，衣领上挤上洗衣精，给它干燥一下，让洗衣精充分渗透，然后浸泡20分钟。洗衣精可以乳化出汗产生的油渍，双氧水和肥皂能够分解色素，衣领上的汗斑、红渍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，都是比较实用小妙招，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刷不干净的小白鞋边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，它是开车走路摩擦出来的蹭痕，无论你怎么去刷，这种蹭痕它是刷不掉的。洗鞋店的方法用这种专门的去黑剂，就这么轻轻去擦它，是不是非常轻松就擦掉了？包括这种漆皮鞋，擦完之后呢，它也不伤漆皮的鞋面。它一挥发，用完要把它盖好。双氧水倒在肥皂上，再加入热水，衣领上给它挤上洗衣精，给它干燥一下，让洗衣精充分渗透，然后浸泡20分钟。洗衣精可以乳化出汗产生的油渍，双氧水可以去除色素，衣领上的汗斑、红渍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酒精喷在肥皂上，刷上酒精皂。酒精有渗透力，肥皂去污力强，刷不干净的小白鞋边都可以按照这个方法。它是裤子摩擦出来的，先给它喷点酒精，少量洗衣精，拿个1年的刷子直接刷，是不是干净了？这一只是没洗过的，都是比较实用的小妙招，感兴趣的可以试试。小白鞋穿1天它就会特别脏，其实不用下水，它只是表面有一层灰，让你看起来特别脏。软膜刷直接刷就可以，它含水量很低，也不会渗透到这个皮革里面，泡沫很容易就把这个污渍吸附下来。如果是特别脏的，你可以重复多次，擦掉泡沫，这样就可以穿了。它不仅方便，你想洗就洗。卫衣上的这种油渍能不能搞？油洗不干净是因为它不溶于水，加入去油剂，这个油很快就分散了。从洗衣机出来之后呢，它们都还在。易掉色的衣服，你千万不要去搓它，刷子反复地敲打，让去油剂渗透到织物里面去。油渍你一定要及时洗，不然的话它就会越洗越难洗。干燥的时候给它涂上去油剂，然后静置。白衣服上的辣椒油你可以反复的搓，在油渍分解之后，从洗衣机正常清洗出来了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们洗完之后的卫衣，油渍去除，颜色完好。这就是洗衣店去除油渍的方法。感兴趣的可以试试，下期见。从洗衣机出来之后呢，你会发现这些油都还在，卫衣上面的这种油渍，如果你用力去搓，它就会出现这种掉色发白。
像这种油渍，你在洗衣服之前呢是可以提前洗掉，距离20公分打圈去喷，也可以等几分钟让它自然干燥。如果等有点，拿电吹方给它调，在它干燥粉末后，把软毛刷把这个粉给它刷掉，再拿一个干毛巾给它擦一下，是不是就没有了？如果说你用完之后看到有点发白，你拿一个湿毛巾给它擦一下，因为它是粉末的材料。再拿电吹方给它吹干，是不是就好了？去除油脂之后呢，正常清洗就可以了。大结王用田，你要给它摇一摇。